学习拜佛，最重要的就是要有信心，有愿力。无论是年纪很小的小孩，乃至白发苍苍的老人家，都是可以拜得很如法、很舒畅的。观察大家学习拜佛，有个发现：很天真又很轻松的小孩子，心里没有任何成见，也不紧张。他们学起来最快，可以说只要示范1次到3次，大多数的孩子就学会了。可见这是一套很简单、很容易学的动作。大家千万不要以为很麻烦、很困难，就自己打退堂鼓了。由此也可见，心无挂碍、轻松柔软的时候，学习能力最好，觉性最能够启用，智慧也最能开发。而在成人方面，是以从来没有学过拜佛的人，因为心里没有成见，学起来最快，也不会被过去的习惯动作绑住，很快就能得到要领，获得身心柔软的利益。可见这并不是困难的事情。然而有些人却学得很慢，觉得很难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自己想成很难，就有心理上的障碍，就没有信心愿力啊。在学习上最有困难的是个性太紧张的人，紧张就僵硬，一僵硬，明明很简单的动作也就做不来了。还有过去有某种习惯而很固执的人，也很不容易学习。其实拜佛是用当下的觉性，并不是用过去的习惯，以惯性起起落落。迷迷糊糊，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只依照惯性起落的人，是很难学好的。本来礼佛一拜是几秒钟就能够完成的，就算是当作学习一件全然陌生、全然新的事情，也是很快能学好的。不过假如一直不用觉性，只迷迷糊糊依照惯性，这样很可能学个10年也学不来。当然，任何人都可以用我习惯怎么样，我不习惯怎么样来作为借口。但是请仔细体会，我们每个人都不习惯往生西方，都只习惯轮回六道。如果一切都要照习惯，那么我们还是得照着习惯，照惯性去轮回。其实改习惯是很简单的，只要当下用心。否则的话，明天一定比今天更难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明天我们又更老了，而且习惯又培养一天又更坚固了，岂不是明天比今天更难吗？所以学习拜佛
并不是看资历，而是看当下这一念心，是不是提起决心、专注、恭敬又轻松。请大家注意，先不要急着要学拜佛的动作，而应该先静下来，体会拜佛的纲领，体会拜佛的精神内涵。有一些最重要的宗旨，最重要的根，经常被遗忘了，以至于学拜佛只有学到外表的皮毛和躯壳的活动，而缺乏神髓，所以得到的利益很浅，这是很可惜的。佛是觉悟者，是彻底觉悟宇宙人生真理的大智慧者，也是大慈大悲，拯救众生身心痛苦的大医王。拜佛是自觉的律动，最高的享受。有人一听到拜佛，就斥为是迷信的举动，其实是对佛的内涵和礼拜的道理全然不了解所产生的误会。拜佛并不是对外在神明的盲目崇拜和祈求，而是一种深入开发内在自性潜能的合理律动，不但有益身心健康，而且可以训练高层次的觉照能力。如果再由它令心喜悦、舒畅、安定的功能而言，它也是最高妙的享受和娱乐。